们来看一下这一套最新的百家乐出现设备，它可以控制每一把结果，可以控制让谁赢让谁输，想让谁赢就让谁赢。譬如说，我现在想要庄家赢，开出来的结果，开出来的牌就是庄家赢。我们现在就给大家做一下演示。我们洗牌，将牌洗了，1到8副牌都可以啊，都没有问题。我们现在将牌洗乱，将牌洗乱后放进牌箱。放进牌箱之后呢，我们开始给大家做演示。现在呢，我要闲家赢，闲家9点。现在我要庄家赢，闲庄闲庄闲补牌，庄家7点，对吧？我们接着来看下一把，我要闲家赢 ，Player Win， 闲庄闲庄闲补牌，庄补牌，闲家4点，闲家赢。我们接着来看下一把，我要庄家赢，看一下，闲庄闲庄闲家补牌，庄家补牌，对吧？庄家赢。我们开一把和局给大家看一下，太闲庄闲庄闲补牌和局，对吧？准确率可以高达100%，可以实现每一局都可以控制结果，想让谁赢就让谁赢，这个由你自己可以控制。现在视频就为大家演示到这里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与我们联系，谢谢大家。